深层调蓄隧道的作用是在降雨期间截流、储存、输送超过排水管网能力的雨污水，在降雨结束后将隧道中的雨污水输送至污水处理厂处理后排放，以削减雨水径流污染和雨水高峰流量。高架道路采用透水沥青混凝土铺装，雨水期间雨水首先通过透水铺装下渗，汇流到高架道路雨水收集管，然后排入高架下绿化带内设置的雨水渗蓄设施。收集雨水可用于浇灌绿地或冲洗路面，超过雨水蓄渗设施储存能力的雨水溢流排入排水管网，以提高高架道路行车舒适度和安全性，并提高雨水资源利用率。在机非分隔带设置下凹式绿地，在降雨期间机动车道的雨水可通过开孔侧石经卵石层过滤消能后进入下凹式绿地，超过绿地渗透和储存能力的雨水从设置于绿地内的雨水口排入排水管网，可有效削减道路径流量和径流污染。人行道或专用非机动车道采用透水砖或透水水泥混凝土铺装。降雨期间，雨水一方面通过透水铺装下渗，一方面进入生态树池滞留吸收，超过树池滞留能力的雨水排入排水管网。在道路机非分隔带下设置雨水蓄渗设施，机动车道雨水通过溢流式雨水口排入蓄渗设施，超过雨水蓄渗设施储存能力的雨水溢流排入排水管网。地面道路海绵性设计能有效降低道路年径流总量和径流污染。公共建筑屋面已采用绿色屋顶，对雨水进行渗透吸收，超过渗透能力的雨水排入设置于运动场、广场、绿地等下方的雨水调蓄设施，经净化处理回用于绿化浇灌或道路冲洗，实现雨水资源化利用。建筑小区屋面已采用绿色屋顶，对雨水进行渗透吸收，超过渗透能力的雨水经直槽沟排入下凹式绿地或景观水体。建筑小区道路、休闲广场、停车场已采用透水铺装，小区绿地已采用低于道路标高的下凹式绿地。降雨期间，雨水一方面通过透水铺装下渗，一方面进入下凹式绿地，最终汇入景观水体。超过建筑小区海绵设施能力的雨水排入排水管网，建筑小区海绵性设计有效降低建筑小区年径流总量和径流污染。下沉式广场的标高低于周边道路标高，当降雨超过排水管网排水能力时，从溢流式雨水口排入下沉式广场储存，当排水管网水位下降后，广场内储存的雨水排入排水管网。下沉式广场宜设于城市溢涝点或竖向堤点，可在暴雨期间有效缓解城市道路积水。生态护坡的作用是雨水径流在漫流入河的过程中通过绿地渗透吸收和植物净化作用减少入河污染。